他不打你了，他就清兵了。前期一级二级还好，他升二级就不好打了，他有盾。别让他砸到了。把线砍下了，回去吧。一个盾呀，真肉，回家了。但是 W 冷却很快的，感谢老铁。OK， 水银鞋出来了，提款提款。得出破盾，这边盾也挺多的。这把肯定峡谷啊，第一件峡谷。这 Q 出火星子来，没事，他推不进来就好了。带个爆破，一层塔皮没吃掉，有点逊呀，哈哈，不让他回，哎，不让你回。Never change, never change. You'll break your back to me.
先把老司机塔给他扒了 OK。A 一下他，再 A 一下 ，OK。刚好回家了。老司机多少？90魔抗，2400的血。开大哎，这老司机这么玩啊？拿大招清小兵、啊、那这个露露再看去守我中塔去，哎，老司机跑上路去了，中路拆不掉，跑换路了。哎呦，好肥啊！喜提600块。没能量了，你看打都打不动，一点打不动。我上次碰个盖伦也是玩那啥至尊局。那老盖伦啥也不管，就是拆，出个水晶鞋，你跟打根本打不动，开个 W， 上来，哟，来守塔呀，直接拉扯死你，就不回。一点血就是浪。哟。老司机跑下路去了，这两条路实在是清，实在是拆不掉，又换路了。这老司机得我来干他，他还没出魔抗呢，就一个鞋。
天生有点。有点意思，人这号没有水晶玫瑰。这老司机等我给举报了，喜欢故意送人头，送可劲送。真膈人呀。这把我就看这两个肉了，啊，巨人杀手都干了3000多滴血了都，这巨杀真的没白使。没白带这个巨杀，3500了。瞎看哥，阿卡丽的伤害在哪里？在装备。装备越好，伤害不就越高吗？被动都是伤害啊，又来了，你看他俩的技巧。哎，打完我就举报你，喜欢偷，喜欢恶心人啊。我操，什么玩意儿，长了半管血啊，没能量了，A 他就完了。这一整局15分钟我都在杀这个老司机。没有一点游戏体验。没斩断，差点。能杀了我还是怎么的？我一身血，苦苦吸。
5600的巨人杀手伤害。下弹六。回家出装备。又去了又去了，来，我今天我就跟你杠上了，我就抓你一个人，来，喜欢偷是吧？好可怜，哎呀，这玩意对线时候你就不觉得他可怜了，他线上怎么恶心你的呢？你得从头看。哎，他给我变羊了。原油配油。